我的天呐，又开始撕裂咆哮了，而且这个换挡也不行，换了一档已经不会动了，没反应了。然后隔不了多久就变成11，但我这11我的水线就肯定超过它的最低线了。二档有反应了，但是二档也很快的又陷入了停止，应该又是11，只有3档才可以，但是3档又十分的撕裂咆哮。总体来说，我觉得是没救了。这次是真的要去和小米做一个保修互换，希望他能给我换一个水泵吧，真把行了。我突然想起，我这个也被我拆过了这个水泵，所以好像拆过的水泵它是不予换的。那还是继续买点。继续倒点凡士林，倒点润滑油进去吧。